NBA 战报：季后赛快船主场胜独行侠抢了先机。当地时间4月22日 ，NBA 季后赛展开较量，快船在主场迎战独行侠。首节比赛主场作战的快船率先进入状态，尤其是哈登，本节最后4分钟他夺得11分，帮助球队以34-22结束首节。第二节独行侠贡献了灾难级别的表演，整节比赛仅得8分。 快船一举将分差拉大到26分，结束半场比赛。第3、4节独行侠尽管努力追分，但之前分差过大，最终主场作战的快船109-97取得开门红。哈登本场得到28分和8助攻，祖巴茨则是20分和15篮板的大号2双。